陈九啊，啊，来来来啊！啊！成功！他就万念法吗？是啊！启奏可汗，臣已清除刺客。万念法王神功精湛，天下已无人可比的了。可汗过奖，只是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。人外有人？我倒想知道那个人是谁。天下武林第一高手江小龙。江小龙？臣所习练的万念神功也止于眼前的境界，臣必须与江小龙的傲世神功相互印证，才能突破困境更上一层。我必须东入中原跟江小龙印证武功。大和尚啊！江小龙，救命啊！啊！救命啊！喂，啊，那边！救命啊！哎，忍着点啊，我来了。江小龙，把和尚我的晚饭放下。哎，大和尚，我看这碗香喷喷的面已经是我的喽。哎，等一等，江小龙啊，你使这抢了我的面，这算什么朋友啊？哎，你这碗面就算赏给我吃又怎么样呢？真是的。哎，你休想。大和尚，你抢得到吗？
小王八蛋呐、啊，这会儿可摔倒你了吧？这，哈、啊。你行啊，算了，大和尚，你不要玩真的，大和尚，你不要这样子，你醒醒吧，不过是一碗面而已嘛，大和尚，来，起来，大和尚，我扶你起来啊，来啊，大和尚，大和尚，醒醒，我求求你，大和尚，你饶了我吧，你醒醒吧，大和尚，我面还给你了，在你手上，还给你了、啊，谢谢了啊，这面呢又到了我的手上了啊！好，大和尚，你跟我耍诈，好了，我不跟你玩了，面还给你了啊！切，谢了。江小龙啊，我们只不过是抢一碗面而已啊，你却把龙角须的拿出来用了，你存心让我和尚挨饿是不是啊？我可不像你说的那么坏啊！等一下，你看完了这个再跟我说吧。霍飞由京师来到小千岁府，小千岁今夜邀宴你我还有孟玉蝶。是啊，小千岁府上那个晚宴有的是好吃的东西啊！你先别急嘛，待会儿轿夫来了，我们就接玉蝶。到了那个时候啊，你再好好的祭你的五脏庙吧啊！江小龙啊，今夜去小千岁府，你可千万别惹麻烦呐！放心，不会的啦。哎呀，你那个嘴巴说不会，可是手脚一定不听话呀！哎，你要知道自己是个惹祸精，自己千万要当心呐！大和尚，你少说两句可不可以啊？烦死人了！这啊，好啊，不说。你们怎么不走了？我错了，我走岔了路，我们应该往回走，往那边走才对啊。那边，对，好了，那你赶快走啊！是，走啊！大家往那边走。喂，又怎么了？是，我又走岔路了。啊？什么？平常我没那么糊涂啊，今天怎么了？是不是遇到鬼了？别说那些没气话呀！啊，是。好了，不要再胡扯了。我看我们走回原来的路好了，迟了玉蝶会生气的。对，走，走了。
你是怎么死而复生的？现在你可以说了吧，晚秋。一飞，你看清楚，我是你的妻子季晚秋，这是我们的儿子叶无过。一飞，我不许你动玉蝶，否则无情泪。晚秋，无情泪可是见血封喉，你不可以用来对付他。乖，你不要怕，你娘如果不回来，我会叫江小龙把她找回来，啊。嗯，站住！哎，大和尚，嗯，我觉得很奇怪，这条路刚才我们好像走过了嘛。嗯，哎，刚才啊，咱们是在这个山路里面绕圈子啊。嗯。哎，你怎么带着我们在这山里面兜圈子啊？你当我们是推磨的驴呀？我也不明白，我怕我们是遇上鬼打墙了。嘿嘿，鬼打墙，我说你还真能胡扯。哎，江小龙捉弄三呢、啊、三就是不怕鬼。哎呀，好了，大和尚，别什么鬼不鬼的，我看我不会那么倒霉的。哎呦，你没事就喊我倒霉和尚，我怕今天呢、啊、是真倒了霉喽。哎呦，
你现在知道你逃不掉了吧？不过你别担心呐，和尚不杀生也不骗人啊！你只要说出你到底是人是鬼，再告诉我是谁要你们来杀江小龙的。嗯，你只要说实话，我一定让你走。嗯，哎，这平常我犯点小错呢，我都得跪在佛祖面前念上半天经，求佛祖他宽恕我。现在我只求你说实话，这么容易的事情。 回来，我把伞还给你，我还给你啊！哎，回回，哎呦，这，哎呀，哎呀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这真是诡异啊！我抢了伞，他就成了骷髅了。哎呀，这真是厉鬼呀！哎呀，哎呀，江小龙这回可惨了，这是我又跟着倒霉了。哎，哎呦。 嗯。哎，你扮神弄鬼的吓唬谁啊？哎，你最好从实招来，不然可有罪受喽。 见过他，江小龙，季晚秋，你可见到了叶一飞？叶一飞，他已经过世了，你亲眼看他下葬的。哎，你这样问我，是不是想存心吓唬我？不，你不明白。 这回可好，又多了个女鬼，你可别跑，我帮你抓回去扫地、洗衣、煎煮饭。慢着，你要再往前一步。 他就身首异处，哼！黄色火焰，黄色火焰，我见过的火焰全是红色的，怎么会有黄色火焰呢？这些家伙不知道在搞什么鬼。 玉蝶，哎，哎呦喂，大林和尚，哎呀，玉蝶啊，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这孩子又是谁啊？哎呀，你先别管那么多，江小龙人呢？哎呀，别提了，我跟他在路上啊，碰到一些拿伞的鬼家伙，我为了追他们呢，就跟他散了。什么？你们也碰到他们了？啊，是啊，哎呦，江小龙这会儿啊，可把咱们都给害惨了。 那他现在到底人在哪儿啊？他该是在南边的山谷。那我们赶快去找他呀！咱们非得找到他。
对呀，哼。嗯，好，找吧。哎，倒霉。嗯，找吧。玉蝶，玉蝶。玉蝶，全不见了，到哪儿去了？难道遭人毒手了？玉蝶，玉蝶，哼！哎，你们到底是人是鬼啊？我可没跟你们结过仇啊！老实告诉我，你们把玉蝶抓哪儿去了？快把玉蝶交出来！真是活见鬼了，玉蝶又不见了，这难道跟千岁府的妖艳有关系？劳驾通报，江小龙想见小千岁。我大胆，你这个小家伙恶人先告状。哎，你是用这个东西先打我偷袭我的哦。啊，如果你再跟我大呼小叫的话，我把你那边屁股也踢肿了。嗯，你比我还凶。啊，我比你还凶。啊，你知不知道我是谁啊？啊，我还怕你这个小毛头啊？你要干嘛啊你？哎，我干嘛？哎呀，我要打你屁股，把你屁股给打肿。哎呀，这只鸟啊，怎么会跟个这么笨的主人呢？啊，嘴很尖，想偷袭我啊？哎，这个鸟嘴很尖，喜欢咬人是吧？你还敢跟我开玩笑啊？江小龙，小毛孩，快放下小千岁。你真是小千岁啊？对不起啊，我不是，还你是呢。这只鸟还给你。这只鸟不错，很好玩。对不起啊，小千岁。王妃，谢谢你替我解围，我出去会好好谢你。小千岁赏赐我不敢受，只求你啊不要责怪江小龙就好了。不会不会，我喜欢江小龙这身功夫，我不会记恨的。谢谢小千岁啊。谢霍妃讲情，你是玉帝，不算外人，不用客气了。谢谢。对了，最近皇上可好？我已经有三年没有见皇上的面了。哦，我出宫来小千岁府就是为了散心，我们不要再谈皇上的事了，好不好？啊，是。江小龙，我在京中就听到过你，所以跟小千岁商议妖艳，
昨天晚上为什么没有看到你来赴宴呢？对，江小龙，你可得老老实实的告诉我，你昨天晚上为什么不赴宴？小千岁，是这样的，今天我来求见你，就是想了解一下，昨天呢，我遇到一些莫名其妙的事情。你遇到什么事情？我好像遇到了鬼。今夜你的手脚快点，最好在光剑失效之前杀了江小龙。江小龙，江湖中的事我不明白，可是你总该查得出这些似人似鬼的杀手究竟是怎么回事。哦，霍飞请放心，我一定会查个水落石出的。哦，江小龙，抓鬼这个事情很好玩，我跟你一起去查。千万不行啊，我可不敢惊动小千岁啊。哎，江小龙，你我现在是好朋友，你的事就是我的事啊。不，小千岁，你千万不能够离开千岁府啊。啊，霍飞说的不假，小千岁，你乖乖待在千岁府，不要到处乱跑啊。对了，霍飞，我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人要去找，告辞了。小千岁，乖乖的啊，再见。小千岁，谁在我后面鬼鬼祟祟的，出来跟我见个面吧。朋友，快点现身吧，不要再躲了，再躲我就不客气了。怪物跟昨夜的鬼东西是一伙的吗？但愿我见到夜深之后能让我弄清楚是怎么回事。江小龙。哈哈，夜生，多年不见，别来无恙啊。江小龙，不愧是江小龙，多年不见，你依然能找到我。我不是来找你的。哦，我是应你儿子之约而来的。一飞已经死了，你在胡说些什么？叶生，你是天下第一诸葛，如果一飞真的死了，他怎么会约我来这相见呢？你胡扯！你通知你儿子一声，说我已经来了，叫他出来见我。你若是想要见他，你可以一刀杀了你自己，九泉之下，自是可以见到他。江小龙，
我真不明白你为什么要找我死去的儿子。不过，我可以确信你是在故意的唬我。哼，叶生，你不愧是天下第一诸葛，你是比我强的很多。你猜的没错，我是没见到一菲。不过，我从你儿媳妇季晚秋那里，好像知道她又复活了。我从来也没有承认季晚秋是我的媳妇儿，她的话我不会信。你不相信？自从一菲死后，我万念俱灰，退隐江湖，我什么也不知道。你若不信，你杀了我吧。哼，如果你再不说实话的话，我可真要杀你了。叶生失礼了，告辞。我不懂，你是什么意思？好，如果你再不说实话的话，我可要把你手中的伞抢过来喽。如果你要的话，我可以送你。哎，我不要你冒烟的。拿去。姑娘，你的伞。如果你不是杀手，刚才为什么招招要我的命呢？那是因为我以为你会趁着黑夜对我，所以我才要你的命。那是你误会了，现在反而变成我无理了。明明是你先动手的，是你先惹起了祸端。我知道我常常惹祸，不过请你相信我绝不是坏人。姑娘，请问你的芳名？我叫江小龙，不知道你听过没有？江小龙，你我素不相识，但愿从今以后没有任何的牵连。今夜之事到此为止。姑娘，现在是月夜风高，你一个人恐怕不太安全吧？我会到梅庄投靠我外婆，你不用费心。Thank you.
当了。这回真是遇上鬼了。不拿伞也不会冒烟，那你是人是鬼啊？你告诉我你是谁啊？本王是达旦国的万念法王。哦，达旦国的法王怎么会来到这儿呢？本王东入中原是为了想找江小龙。哦，找江小龙？找他干嘛？本王久闻江小龙是中原武林第一高手，所以我不远千里来找他印证武功。哦，原来找江小龙就是为了印证武功啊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那我那个江小龙的武功啊的确是非凡哦。哎，就凭你那两下子你也想跟江小龙比武啊？少啰嗦。哎，我说法王，我看你倒是蛮有诚意想找江小龙的。哎，回过头来看看我，看看我像不像？难道你就是江小龙？哎呀，你还蛮有眼光的。我告诉你，这世界上就只有一个江小龙，那就是我了。江小龙，请赐招啊！哎，万年法王，我告诉你，我已经被追杀的天翻地覆的头昏脑胀了，连玉碟都丢了，我哪有心情跟你印证武功啊？我还要赶着去办事呢。好了，我走了。再怎么说你也是个法王啊，你应该是个明理的人才对啊。哎，你就先忍着点，我看这样好了。哎，等我把事情办完了之后呢，我带你到泰山去，然后我们两个印证武功，怎么样？不。哎呀，你怎么比我还烦人呢你？哎，大和尚，你说我现在怎么办呢？你是什么人？不关你的事。你在追踪江小龙？你少问两句可以多活几天。你为何要故弄玄虚？你找死。你是谁？国师，万念法王。万念法王，你少管闲事。好自为之，否则我就让你埋骨中原，切记莫忘。高的武功，难道他是江少龙的仇家？不知道小龙现在怎么样了？哎，这个江小龙啊，害死人了，咱们快把脚跑断了也没找着他呀。真是难为吴过了。吴过，你一定很累了，要不要先睡一会儿？不要，我娘。哎，吴过，乖乖听蝶姨的话，今晚呢咱们就在这将就歇着啊，明天天一亮呢我就带你去找你娘。哎，你放心好了，和尚不会骗人的，你就乖乖睡吧。啊啊，
哎，大爹和尚，您上哪儿去啊？哎呦，孟玉蝶啊，和尚我从小就怕鬼呀、啊，我得到这野煞外头动点手脚，以防那些鬼东西再来找咱们呢。那你打算怎么做呢？这是金刚经啊啊，妖魔鬼怪见了他都得退避三舍，逃之夭夭啊。哎，今夜呀、啊、咱们就靠这个了啊。那你快点去吧。哎，好好好。哎，差不多了，哎，那儿再贴一张。阿弥陀佛，哎，嗯，哎，这儿贴一张啊，贴一张哈，这儿再来一张，不对呀，这是棵什么怪树啊？哎，怎么连个树枝都没有呢？嗯，是管他。嗯，喂，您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到底怎么了嘛？玉蝶，玉蝶，那鬼东西变成树了，那个树跑了。啊，树跑了？是是是，你快去追，追啊，去追那个树啊，快去去追啊！哎呀，大莲和尚，你到底怎么回事嘛？你看，你怎么把自个儿吓成这个样子啊？快点跟我回去了，我也好好的保护你啊！啊，保护我？这个，哎呀，别这个那个了，快跟我回去，走了，走啊，快点嘛！孟玉蝶啊，他是去上茅房，还是被鬼抓去了？啊！哎，是吴过的声音，哎，吴过！玉蝶，哎呦喂，哎呦，哎，和尚慈悲为怀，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啊？哎呀，玉蝶，等我一块去啊！鬼东西，快放了吴过，否则今天和尚我就让你入十八层炼狱，永世不得长生。放开我啦！你这可恶的妖怪，今天呢、和尚绝不放过你。照顾吴过，我要追那妖女，问个分明。好。
你别跑，站住！杨军，站住！啊，韩云寺，这妖女逃进了韩云废寺，我这，哼，呀，算了，饶了他吧。哎呀，哎呦，不行啊！我不能就这么空手窝囊的回去啊！我，哎，倒霉啊！我就再进去倒次霉吧。这妖女欺负我，树也欺负我，连老鼠，那老鼠都来吓我，我忍无可忍了，我佛慈悲。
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外婆？我没想到，我打了之后，我外婆她已经死了。姑娘，你别难过了。这里你还有别的亲人吗？没有，我只有我外婆一个人。我没想到我外婆会这么狠心，丢下我一个人不管。别难过了，我会把事情料理了之后再走的。我谢谢你。不过乖，你待这里不要乱跑，蝶衣去给你装点水回来啊。也许上天真的可怜我们母子，娘现在就带你去找你爹。在想什么？嗯，你把什么东西藏在背后了？给蝶衣看一看。嗯，不过蝶衣跟你爹娘都是好朋友，找不到你娘，蝶衣跟你一样都很担心的。嗯，千里觅故人，寻访在旧邻，但恐乌云布，踽踽上九行。寒云寺，你娘曾经到过寒云寺。
我捏看到这个才去找爹的。哦。韩云寺非常的荒僻，再说韩云寺又荒废了那么久，晚秋怎么会到韩云寺呢？大爹和尚到现在还没有回来，说不定我们到韩云寺可以查出一些线索。吴过，你跟蝶衣一块到韩云寺去看一看好不好？吴过，不要怕，穿过这片林子，前面就是韩云寺了。和韩云寺有关吗？蝶衣，带我去找娘。吴过，不要难过，蝶衣就带你去找你娘。大和尚，我才不会跑，我只怕你跑。我嘿嘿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大和尚，我美不美啊？非礼勿言。
大和尚，别正经了。这里只有我们两个，只要你喜欢，我可以陪你。哎，不不不，非礼勿听。大和尚，这可是万年修行不到的好事哦。来，过来呀、啊。非礼勿视。好啊，你偷看。我没看你人呢、啊、我偷看你招式啊。哼，好妖女，今天佛爷我可要扫荡群魔了。来呀、啊、来呀、啊、不不不，来呀、啊、不来呀、啊、不你还不逃？啊，我，好，大胆妖女，下次和尚我绝不饶你。哼，是不是累了？有一点。啊。我看我们先在这儿歇一会儿，等下了山再找客栈去。这次多亏了你的帮助，我内心实在很感激。你刚才不是好端端的吗？怎么又哭了呢？我只是想起了我自己的身世。如果我没有遇见你，我真不知道我现在自己身在何方。些微小事，何足挂齿呢？嗯。不管怎么说，你对我的这份情，
我会记在心里的。你看，我这一脸泪痕，一身尘土，我去清理一下。嗯。跟你是一伙的，叶一飞，他把季晚秋给抓走了，你赶快问问他，他把季晚秋带到哪里去了？叶一飞，我不管你是人是鬼，但是你不能不管你的妻子，也不能不顾我们两个多年的交情。一飞，告诉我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哼，江小龙，你别心急，等你气绝身亡，到了九泉之下。叶一飞自然会告诉你。喂，你不要挡我的路好不好？江小龙，我若坚持不让，你又如何？万年法王，就算你有三头六臂，我不会怕你。如果你再不让，我可不客气喽。那就请四招吧。大癫和尚跑了，孟玉蝶跟冷无过也跑了，要杀江小龙也得不了手。叶一飞，都怪你。要是你牵绊住江小龙，我早就可以杀了他。这不能怪我，这要怪那个爱管闲事的万念法王。哼，你故意的，你未尽全力，而且你占我便宜。哼，别自以为美艳惊人，在我眼里如同朽木。你找死！长恨先生，是雨欣先出手攻我。混账东西！长恨先生，叶一飞未尽全力，什么都不要说了。你们若不尽全力杀江小龙，别人就会抢去这份功劳，到时候你们就得受罚。你们两个受得了我的责罚吗？长恨先生，我们一定会尽全力做到你交给我们的使命。如果我们真的交起手来，只怕七天七夜都分不出胜负啊！我一定要把叶一飞跟那个鬼丫头抓来问个清楚，你就让路吧。江小龙，请四招。哎呀，难道你要我跪下来你才肯让路吗？江小龙，我跋涉千里，好不容易才找到你这个中原武林第一高手，我若没有达成心愿，我绝不会让你走。哼，哎，不知道哪个混蛋封我为武林中的第一高手，这个烂封号平白无故的让我成了人家印证武功的对象了。万年法王，咱们打个商量怎么样？商量？是啊，我把中原武林第一高手的封号送给你，那么我们之间印证武功的事情就此作罢。就算我肯接下这个封号，我也难学到江小龙的傲世神功。哈哈，
你知道的还不少吗？不错，我还知道不少人，时时刻刻在算计你。我要抢在他们前面，未杀你之前和你印证武功。法王，这个你放心。我给江北神算算过，他说我起码还有200年的命，还有一大窝的儿子，我死不了的。江小龙，只怕我难以幸免。你要是不肯赐招的话，我也只好先出手了。还。江小龙的傲世神功果然让人佩服得很。哼，别客气了，你的万年神功才让我觉得十分头大呢。万年法王，如果我们再这样打下去的话，可真要打个7天7夜。江小龙，你再接我一招吧。嗯，好，你打吧。怎么，你不打了？你爱怎么打就怎么打吧，反正啊，我是不会还手的，打死我算了。不好玩是不是？万年法王，你暂且忍着点，我会为你好好保住我的小命。等我把事情做个了结之后，我会陪你上泰山好好的打个够。哼，我要如何信得过你？哼，信不信由你了，反正我不会忘了我们泰山之约的。你走吧，我还有很多事情要办呢。再见。你还真有雅兴啊，月下狄族怡然自得。嗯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你也可以跟我一样，不妨把鞋子脱下来呀。哦，但是你会后悔的哦。为什么？你这样试试看吗？好，你如果不相信的话，我现在就脱。哎，不要脱。你总是这样子寻人家开心呢。哎，这一招我好像跟你学的。哼，乱说，我才没像你那么坏呢。我坏？哎，你由山门一入园中就尖叫连连。哎，我还以为发生什么事情了，害得我紧张的要死，到处找你。现在可好了，啊，你在这儿洗脚。姑娘，告诉你，你这才叫做以寻人开心为乐。我尖叫是因为我一进园中就看到一只好大好大的老鼠，它一直追我，我心里好怕好怕。我绝对不是寻你的开心的，我还回到寺中去找过你，可是我没有见到你，我就一路走来，然后就看到这只青泉，我就只好在这儿歇息下来了。江小龙，你怎么不相信我的话？我该相信你吗？你为什么不相信我？我没有说我不相信你啊。可是你的眼光存疑。哦，你居然能从我眼光中看出我心里想什么？真可惜，我没你这种本事。讲真的，我倒希望能够知道你心里到底想什么。你，哎，你上哪去？不关你的事。姑娘，在这个漆黑的夜晚，我不放心你一个人到处乱跑。
你根本不相信我，你也不必为我操心。你走吧，不管我出任何事情，我自己担当。你在生我的气。你去吧，去找你的玉蝶，再也不要理我。在你的气没有消之前，我是不忍心离开你的。吴共，你一定累了，来，先在这里休息一下。蝶蝶到外头看一下，如果没有坏人追来，我马上就带你走啊。你不用替他担心，再说蝶也不会骗你的，你一定要乖乖听蝶的话。真的有人在打我娘？这两天东奔西走的，一定是累坏了。我看这里并非善地，不过我们还是快离开这儿吧。我不要。不过乖，听蝶的话，蝶一定会带你找到你娘的。啊，走。哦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总算逃过一劫了。哎，倒霉和尚今天还算走运呢。那个妖女啊，凶悍无耻。我要怎么过才能斗得过她呢？这，当年师父忘了教我这招了。什么人？没人嘛。哼，我看和尚我啊，真是被吓破胆了。哎呀，糟了！舒服，和尚不能骗人，不能说谎。不过遇上你们这些妖魔鬼怪啊，和尚我也得用点心机啊。怎么样，妖怪，你上当现原形了吧？别跑！你别想溜！我告诉你，上次和尚我被你吓了一大跳，今天我非要抓住你消消气。大家和尚啊！我玉蝶，别跑！我追不追呀？我大蝶和尚啊！玉蝶，你来正好，快帮我抓那棵树去啊！什么？抓树？哎呦，孟玉蝶啊，你别以为和尚我疯了，我告诉你啊，那棵树啊，就是上次在野沙外吓我一跳的那棵树啊！和尚我不骗人呢。大蝶和尚，我看你八成是眼花了吧？哎呦，我没有瞎说啊！我相信和尚爷爷的话。
哎，玉蝶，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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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吴过他都相信我的话了。大悲和尚，吴过只不过是个孩子，我看你还是老老实实的听我的吧。你，哎呦，玉蝶，玉蝶，玉蝶啊，你为什么就是不肯信我一次啊？哎，大天和尚，我看这并非久留之地。 我们还是先把吴过送到他爷爷那儿去吧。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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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去送吴过，我呢去找文千里，好好问问他，怎么样才能找到那个倒霉的江小龙。嗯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嗯，好，去吧。嗯，走吧。哎呀，姑娘，我把嘴皮儿都说破了，你气还没消啊？ 哎，天都快亮了，我看啊，我要去弄点热腾腾的早点来，你才会笑颜逐开啊。你不用费心了，我气早就消了。哦，嘿嘿，刚才不管我说什么，你都不肯搭腔啊。那是逗着你玩的了。嘿嘿，真是的。江小龙。 天一亮，他就匆匆忙忙的走了。难道他见不得阳光吗？为什么？他不是人是鬼吗？哼！如果玉蝶知道我遇上女鬼，不知道会怎么说呢。吴过。 来，先喝点水。喏，我不要，我什么都不要。吴过，我要娘，我不要喝水，我要娘。好，吴过乖，不要哭啊。蝶衣，带我去找娘，带我去找娘。好，蝶衣一定带你去找娘，可是你要答应蝶衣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来，先把这个吃了，啊。 我吃不下。嗯，吃不下也要吃。你娘要是知道你挨饿了，你娘一定会很伤心，对不对？吴过一定不会让你娘伤心的。嗯，来，<笑>来，坐这边来吃啊。蝶衣再去帮你倒点水回来。 你乖乖的，慢慢吃。娘，娘，娘。
姑娘说把孩子留下来，滚开！留下孩子，要不然把命留下来。成这个样子，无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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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醒醒啊！无过，无过，多谢公子仗义援手。这是你的孩子？是我朋友的孩子。这个孩子急需救治，如果姑娘不嫌弃，在下略懂医术，愿意医治他。那就劳驾了。没事了，只要气血顺畅，过几天就会好的。素昧平生，真是多谢你了。我们已经见过面，就是朋友了。既是朋友，姑娘就不要客气。你先坐下，我帮你看看手背伤。啊，不用了，我自己来好了。那，谢谢。你自己不方便，我来代劳。多谢。多谢公子。乖，姑娘，喝口热茶去去寒意。谢谢。在下江湖人称虎公子，没请教姑娘芳名。我叫孟玉蝶。红玉双剑孟玉蝶。孟姑娘，我听说你跟江小龙一向形影不离，这次他为什么不在你身边？他怎么忍心让你一个人带着孩子走在大雪中？我本来跟江小龙已经约好了，可是他并没有出现来跟我见面。我真不懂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哎，这条路好像并不窄嘛，你们挡我的路到底想干什么？嘿嘿，阁下是江小龙。我叫江小龙。哎，我们认识吗？哎，不认识。哈哈，没关系，既然我们照过面也打过招呼了，就已经是朋友了。好了，朋友，后会有期了。哎，别走别走。哎，你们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，好狗不挡路，挡路就是恶狗。哎，江小龙，我们是奉主人之命特地来请你去。哦，那你们家主人到底是谁啊？这种邀客的方式好像是霸王请客嘛。哎，哈哈，江小龙，这个你不必问，去了就知道了。哈哈。哎，你们以为我是吓唬长大的啊？要走就走，要留就留。我告诉你们，我这个人呢，专唱反调的。这可由不得你。哎，怎么样，朋友？哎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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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你们打不过我，想做法，怎么想吹倒我啊？
哎，哈哈哈哈哈。